火舞向封啸天点点头，与火无双一起向唐三逼去，而封啸天身上的第二、第三两个魂环同时亮了起来，一双巨大的青色翅膀从封啸天背后舒展开来，与此同时，青色光影在他背后凝聚，封啸天腾空而起，借助空中的风，他的身体就已经扶摇直上，升到了距离地面50米的高空，而无数火焰流星也伴随着火舞身上的第五魂环亮起，宛如流星赶月般朝着唐三飞来。火无双身上亮起的也是第五个魂环，咆哮之中，只见他身体周围腾起一条长约5米的巨大火龙，朝唐三扑过来。先飞到唐三面前的是五颗火焰流星，唐三身形一闪，脚踏鬼影迷踪，杀神领域瞬间爆发。在这五颗火焰流星缝隙间钻过的同时，他右手一挥，一团绿色的光球朝着空中飞去，蛛网束缚，直奔升入高空的封啸天追去。而这时，第二批火焰流星与火无双一起来到了唐三面前，唐三眼中光芒一凝，身形闪烁之中飞快后退，伴随着第五魂环闪亮，他的右臂开始闪烁金光，长达3米的金色长枪出现在唐三的右臂处。火焰流星虽快，竟然追不上唐三的身体，半空中的封啸天已经开始施展他的疾风魔浪36连斩了。看到飞来的蛛网束缚，封啸天的身体骤然盘旋，锋利的翅膀直接挥去，试图将其斩断。可封啸天又一次体会到了蓝炎黄进化之后的坚韧程度，封啸天这一翅斩去，竟然没能将其展开，反而是蛛网束缚借助他的力量飞快地朝封啸天身上缠去，顿时打断了他的自创魂技。封啸天不甘地吼了一声，要知道蛛网束缚上可是有毒的，要是真的被束缚住，那接下来他就不用再继续战斗了。无奈之下，他只能暂停疾风魔狼36连斩，身上的第五魂环瞬间爆发，一层强烈的青光从他身上弹出，像龙卷风一般将身体周围的蛛网撕了粉碎。龙卷风刃！火无双因为唐三的不断后退，此刻已经有些耐不住了，围绕在他身体周围的那攻防一体的火龙咆哮着飞了出去，直奔唐三追来。火舞控制着剩余的火焰流星从两旁绕向唐三，兄妹二人顿时将唐三置于杀局之中，金光瞬间绽放，蓝银霸王枪爆发，金光一闪而没，火龙瞬间在空中凝固，而从其中穿过的金光直奔封啸天飞了过去。当他再次出现的时候，正好站在火无双和火舞兄妹之间，看到突然在眼前放大的唐三，火舞毫不犹豫地释放出了自己的抗拒火环，唐三又一次消失了。这一次唐三再出现时已经在火舞背后，晶莹粗大的蓝银皇直接缠上了这位女魂王的身体，无数尖利的小刺突破衣服的阻挡，刺入了火舞的皮肤之中。此时火无双已经反应过来了，空中的封啸天更是郁闷到了极点，顾不上再蓄力，飞扑而下，锐利的翅膀直奔唐三劈下。唐三只做出了一个简单的动作，就又一次终止了封啸天的自创魂技。蓝银皇甩动，把捆了个结实的火舞像流星锤一般朝着封啸天砸过去，绚丽的蓝金色光芒骤然从地面暴起，蓝银囚笼的变异技能蓝银突刺阵释放。而下一刻，唐三已经正面来到火无双面前，蓝银皇与那绚丽的六魂环同时消失，取而代之的是唐三手中砸下的昊天锤。这位拥有独角火暴龙武魂的魂王只能闷哼一声，直接被唐三一锤干晕在地。这还是唐三手下留了情，封啸天此刻有种想吐血的感觉，他的疾风魔狼36连斩和5年前相比已经进化到了54连斩，自问威力无穷，可是威力再大的技能，那你总得能使出来吧。紫金色的光芒骤然从唐三眼中释放而出，封啸天大惊之下刚想闪躲，那光芒已经从他身边掠过。还要继续吗？还是说你想再和我的乱披风锤法比一比？封啸天飘身落地，5年的努力为了什么？不就是为了能够超越眼前这个人吗？
可五年后的今天，落败的依旧是他。哈哈哈哈，史莱克万岁，史莱克必胜，史莱克万岁，史莱克必胜。呐喊声骤然爆发，几乎传遍了学院每一个角落。唐三早已经到了宠辱不惊的境界，他抬手抓起地上的火无双，在他肩头上连拍几掌。火无双这才清醒过来，一根蓝烟黄探出，搭上了火舞的手臂，将注入他体内的麻痹毒素收了回来。原本趾高气昂的四元素学院的学员们，此时脑袋都低下去了。看来我这辈子是别想超过你了。如果小舞能够恢复正常，我不要这一身修为又如何？魂师的实力固然重要，但对我来说，他才更加重要。小舞怎么了？他好像有点不正常。唐三没有回答他的问题。小天兄，我们找个地方谈谈如何？正有此意。火舞，你和无双先带着大家回去。不，我也要听。这，那就一起来吧。唐三，你信不信？之前跟你们学院的学员动手，并不是我们故意挑衅，那也不会演变成后来的样子吧？如果我没猜错，你是故意让四元素学院的学员们挑衅，好引我们出来。史莱克七怪果然个个是精英，这个食物系的奥斯卡也非同一般。我是有这种想法，多年不见，一是想看看你们的实力进步如何，二是希望通过你们来见一下贵学院院方。啸天兄，你还是没有完全说实话，如果你不能开诚布公地说出你们具体的困难，我们也没办法帮助你们。唐三啊，唐三，跟你打交道真是一件痛苦的事，你非要将我们最后这块遮羞布也给扯开吗？唐三淡然一笑，我只是想知道实际情况，如果不是万不得已，想必你们四所学院也不会联合在一起，更不会迁徙到天斗城来。好吧，再隐瞒下去也没什么意思了。没错，现在四元素学院的情况很不好，在天斗帝国，我们四元素一向是高级魂师学院界的翘楚，哪怕你们史莱克学院异军突起了，也没办法影响我们在原来城市中的地位。可是武魂殿的突发行动彻底改变了这个现状，表面看上去武魂殿在提出一点后进行七大宗门重选之后就收敛了，可实际上他们雷霆万钧地毁灭了两大宗门，让整个魂师界都为之震动，各个宗门都在拼命地对周围的小宗门进行吞并。我们学院也正是接到了武魂殿的邀请。邀请？武魂殿那些道貌岸然的混蛋竟然要求我们四元素学院做他们武魂殿学院的分院，这分明就是要吞并我们。无奈之下，我们只能决定迁徙到天斗城来，并且重新整合成一个学院，也就是现在的四元素。那你们四所学院现在一共有多少师生？全家一块儿也就600多人吧，所以你们根本不需要担心我们来你们这儿会占据太多地方，我们只是想找个地方继续生存，将来也好为对付武魂殿做一些贡献。相互之间有个照应也算好事，毕竟武魂殿是我们共同的敌人。奥斯卡轻轻地扯了一下宁荣荣的衣服，示意他不要多说。啸天兄，如果真如你所说这样，大家联合起来并没有坏处，但你们毕竟是客，从今天你们的表现来看，似乎并不打算放弃主导地位，我想你应该明白我的意思。风啸天佯装不懂，这我们一定会约束学员，而且这件事已经得到了天斗帝国皇室的认可，现在我们只差入住了。即使如此，我想我们就没有什么好谈的了，而且我想宁叔叔还是能够在陛下那里说得上话的，我不太相信陛下会让你们直接入住到史莱克学院，如果你们真的认为这样可以的话，你们尽管试试就是了。即使如此，还是等贵学院的院长回来再谈吧。唐三，希望下次见面的时候我们能站在同一屋檐下。唐三拉着小舞的手站起身，做出了一个送客的动作。这场谈判虽说不至于算得上是不欢而散，但他们终究是铩羽而归了。